親愛的朋友們，歡迎來到微光夜讀。3年前，我和趙雅結婚的時候，岳父趙建國對我並不滿意。一個送外賣的，能給我女兒什麼好生活？這是他當時說過最輕的話。但趙雅堅持要嫁給我。她說：“爸，瘋子雖然現在只是送外賣，但他有上進心，而且對我真心好。”那時候的我確實雄心勃勃，覺得送外賣只是暫時的，總有一天要幹出點名堂來。婚後第1年，我每天早出晚歸，風雨無阻地穿梭在城市的大街小巷。趙雅從來沒有抱怨過，反而總是在我回家後給我熱飯熱菜，還會心疼地幫我按摩痠痛的肩膀。岳父母雖然嘴上不說什麼，但我能感受到他們眼中的失望。每次家庭聚餐，岳父介紹我的時候總是含糊其辭，這是我女婿，在外面跑業務。我知道他覺得丟臉，但我並不在意，只要趙雅不嫌棄就夠了。婚後第2年，岳父的態度開始發生變化。有一次他喝多了，拍着我的肩膀說：“瘋子啊，你這人我算是看明白了，雖然沒什麼大出息，但是個老實人。”我當時以為這是他對我的認可，現在想想，可能從那時候起，他就開始打我的主意了。岳父經營着一家小貿易公司，生意時好時壞，但他總是穿得人模狗樣，開着一輛2手寶馬，在外人面前擺出成功商人的架子。他經常和我說生意上的事，抱怨現在錢難賺，競爭激烈。瘋子，你看你岳父我這麼多年打拼，到現在還是小打小鬧，真是不甘心啊。我總是安慰他說生意慢慢會好起來的，卻不知道他心裡已經在盤算着什麼。去年春節過後，岳父突然對我特別好起來，他開始主動關心我的工作，甚至提出要給我介紹更好的工作機會。瘋子，我有個朋友開貿易公司，需要一個銷售總監，你要不要試試？我當時很感動，以為岳父終於真正接納了我。但趙雅卻有些擔心：“爸，你那個朋友靠譜嗎？瘋子沒有銷售經驗，有什麼不靠譜的？都是熟人介紹，而且瘋子這麼老實的人，做銷售肯定沒問題。”岳父拍着胸脯保證。我去面試了那家公司，老闆叫李偉，40多歲，和岳父確實很熟。面試過程出奇的順利，李老闆幾乎沒問什麼專業問題，就確定錄用我了。趙總介紹的人，我當然放心，月薪12000，試用期3個月。我激動得不行，終於可以不用風吹日曬的送外賣了。趙雅也很高興，那天晚上她抱着我說：“瘋子，你看我爸對你多好，以後你們要好好相處。”入職後，我才發現這家公司的情況有些奇怪。我的辦公室很豪華，有獨立的辦公桌和電腦，但是基本沒什麼具體工作。李老闆總是說：“瘋子啊，你先熟悉熟悉環境，具體業務我慢慢安排。”1個月過去了，除了偶爾幫忙整理一些文件，我幾乎沒有做過什麼像樣的工作。但工資照發不誤，李老闆還經常請我吃飯，問我岳父最近怎麼樣。我開始覺得不對勁，但又說不出哪裡不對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無意中聽到李老闆在電話裡說：“放心，那個小子很老實，什麼都不知道，你的事辦得很順利。”我當時心裡一驚，總覺得這話和我有關係。那段時間，岳父經常找我要身份證。瘋子，幫我辦個銀行卡，我的身份證丟了，正在補辦。瘋子，幫我簽個合同，客戶比較急，你先代簽一下。瘋子，我朋友要開個公司，需要借用一下你的身份信息做擔保人。每次我都毫不猶豫地把身份證給他，因為我覺得這是岳父對我的信任。趙雅有時候會問：“爸總是要你身份證幹什麼？”我總是說：“建國叔生意忙，
需要幫忙很正常。現在想起來，我當時真是太天真了。今年年初，家裡的氣氛開始變得緊張起來。岳父經常接到催債的電話，每次都要躲到陽台上小聲說話。有一次，我聽到他在電話裡說：“再給我點時間，商鋪的事馬上就能搞定，到時候一次性都還清。”岳母劉梅也開始變得焦慮，經常在家裡唉聲嘆氣：“建國，你到底欠了多少錢？這樣下去不是辦法啊！你懂什麼？生意場上的事，哪有不欠錢的？”岳父總是這樣敷衍過去。小舅子趙強今年大學畢業，岳父說要給他買個商鋪做生意。強子，爸給你看好了一個鋪子，地段特別好，將來肯定能賺錢。趙強興奮得不行：“爸，真的嗎？多少錢啊？200萬。不過你放心，爸有辦法。”我當時就納悶，岳父哪來這麼多錢給小舅子買商鋪？趙雅也擔心：“爸，咱家有這麼多錢嗎？錢的事你們不用操心，我自有安排。”岳父神秘兮兮地說。那段時間，我發現岳父經常出入銀行，還帶着一大堆文件。有幾次我問他去銀行幹什麼，他總是說：“辦點業務，和你沒關係。”我的工作也越來越奇怪，李老闆經常讓我簽一些我看不懂的文件。瘋子，這些都是常規的業務合同，你簽個字就行。我問過這些合同的具體內容，但李老闆總是說，這些技術性的東西你不用管，照簽就是了。有一次趙雅問我工作怎麼樣，我說總覺得哪裡不對勁。可能是你想多了，我爸介紹的工作還能有什麼問題？我也這樣安慰自己，可心裡總是不踏實。直到1個月前，小舅子趙強興奮地告訴我們商鋪買下來了。姐夫，你知道嗎？我爸真有本事，200萬說拿就拿出來了。我當時就震驚了，岳父這些年的生意我多少了解一些，絕對拿不出這麼多現金。那天晚上，我問趙雅：“你爸哪來這麼多錢？”趙雅也一臉疑惑：“我也不知道，問他他也不說。”我開始暗中觀察岳父的舉動，發現他經常拿着我的身份證複印件進出銀行。有一天，我偷偷跟着他，看到他在銀行和工作人員談什麼貸款的事。我隱約聽到工作人員說：“林先生的資料我們再核實一下。”我當時心裡一沉，為什麼銀行的人會說林先生？回家後，我假裝無意地問岳父：“建國叔，你今天去銀行辦什麼事啊？”“沒什麼大事，就是諮詢一下理財產品。”他的眼神有些閃爍。我越想越不對勁，但又不敢直接詢問。上個月，我終於發現了真相的一角。那天我提前下班回家，發現岳父正在書房裡打電話。放心，那小子什麼都不知道，貸款手續馬上就能辦下來。我躲在門外偷聽，聽到岳父繼續說：“林峰那個傻小子，讓他簽什麼他就簽什麼，身份證也是隨要隨給。”我感覺腦袋裡嗡的一聲，終於明白了一切。岳父一直在利用我的身份證辦貸款，而我在李老闆公司的工作，只是為了包裝我的身份。我悄悄退回到門外，手腳發涼，不知道該怎麼辦。那天晚上，我失眠了一整夜，腦子裡翻來覆去都是岳父的那句話：“林峰那個傻小子。”第二天，我請假沒有上班，而是去了幾家銀行查詢自己的徵信記錄。結果讓我徹底震驚了，我的名下竟然有一筆200萬的貸款正在申請中。貸款用途寫的是個人經營性貸款，擔保人是李老闆的公司。我這才明白，岳父讓我去李老闆公司上班，就是為了包裝我的身份，讓銀行相信我有還款能力。而我這3個月來簽署的那些文件，很可能就是貸款申請的相關材料。我拿着銀行打印的徵信報告，手都在發抖。
200萬，這對於一個月收入不到1萬的人來說，簡直是天文數字。如果這筆貸款真的下來了，而岳父又還不上，那我這輩子就完了。我想立即回家質問岳父，但又擔心打草驚蛇，萬一他狗急跳牆，反咬我一口怎麼辦？我需要更多的證據，證明這一切都是他的陰謀。那幾天，我表面上裝作什麼都不知道，暗地裡卻在收集證據。我偷偷拍下了岳父書房裡的一些文件，還錄下了他打電話時的一些談話。越調查，我越心寒。原來岳父從1年前就開始計劃這件事了。他先是安排我到李老板公司工作，包裝我的職業身份，然後以各種理由取得我的身份證和簽名，偽造貸款申請材料，最後利用我對他的信任，讓我在不知情的情況下簽署了擔保合同。這一切都計劃得天衣無縫，如果不是我無意中聽到那通電話，我可能永遠都不會知道真相。想到這裡，我對岳父的最後一點信任也徹底破滅了。今天下午，我剛送完一單外賣，就接到了銀行的電話。請問是林峰先生嗎？我是工商銀行信貸部的，想核實一下您的貸款申請信息。我心跳瞬間加速，知道關鍵時刻到了。您在申請資料中填寫的職位是貿易公司銷售總監，月收入2萬8，請問這個信息準確嗎？我深吸一口氣，做出了決定，不準確。那請問您的實際職業和收入是多少？我就是個送外賣的，月收入不到8000。電話那頭沉默了幾秒鐘，林先生，這個差距有點大，我們需要重新審核您的貸款申請。沒問題，你們慢慢審核。我故作輕鬆地說。掛掉電話後，我回到家，正好聽到趙雅在和岳父討論銀行的事。當我推開客廳的門，看到岳父慌張的表情時，我知道他的計劃要徹底破產了。瘋子，你回來了。岳父強裝鎮定，銀行那邊是不是搞錯了什麼？我看着他虛偽的表情，心中冷笑。建國叔，銀行沒有搞錯，搞錯的是你。趙雅疑惑地看着我們，瘋子，你這話什麼意思？我從包裡拿出這幾天收集的證據，包括銀行的徵信報告和錄音設備。岳父看到這些東西，臉色瞬間變得蒼白。建國叔，你不是想知道銀行為什麼說我是送外賣的嗎？我冷冷地看着他，因為我本來就是送外賣的，這難道你不知道嗎？趙雅看着我們，似乎意識到了什麼。瘋子，到底發生了什麼事？我正要把真相全部說出來，這時我的手機響了，來電顯示是銀行的號碼。我知道這通電話將徹底改變一切。我接起電話，銀行工作人員的聲音傳來：林先生，經過我們的核實，您的貸款申請存在重大問題，我們需要……就在這個關鍵時刻，我看向岳父，他的表情充滿了絕望和恐懼，而趙雅則一臉茫然地看着我們。林先生，經過我們的核實，您的貸款申請存在重大虛假信息，我們將立即終止審批流程，並將此案移交相關部門處理。銀行工作人員的聲音嚴厲而冰冷。我看着岳父，慢慢地說：“好的，我配合調查。”掛斷電話後，客廳裡的空氣仿佛凝固了。岳父癱坐在沙發上，再也裝不出之前的鎮定。瘋子，你怎麼能這樣做？我怎麼能這樣做？我冷笑道：“建國叔，應該是你怎麼能這樣做才對吧？”趙雅終於意識到問題的嚴重性。爸，瘋子，你們到底在說什麼？我把徵信報告攤在茶几上。雅子，你看看這個，你爸用我的身份證申請了200萬貸款，就是為了給趙強買商鋪。趙雅看着徵信報告，臉色逐漸變白。這怎麼可能？怎麼不可能？
我打開錄音設備，播放出岳父之前的那段話：林峰那個傻小子，讓他簽什麼他就簽什麼，身份證也是隨要隨給。聽到自己父親的聲音，趙雅震驚地說不出話來。岳父急忙解釋：瘋子，你聽我說，我這也是沒辦法，生意上周轉不開，我想着等商鋪升值了，馬上就能還上。還上？我打斷他：建國叔，你知道200萬對我意味着什麼嗎？我送外賣1個月不吃不喝也就7、8千，200萬我要還多少年？我真的會還的，我保證。岳父幾乎是在哀求。保證？我拿出手機，那好，我現在就報警，讓警察來聽聽你的保證。不要！岳父猛地站起來：瘋子，我們是一家人，有話好好說。一家人？我冷笑：一家人會這樣算計對方嗎？建國叔，從1年前你就開始計劃這件事了吧？讓我去李老板公司上班，包裝我的身份，然後一步步套取我的個人信息。趙雅聽到這裡，終於忍不住哭了出來：爸，你怎麼能這樣做？瘋子那麼信任你。岳父看到女兒哭了，也開始慌亂：雅子，爸，這也是為了這個家啊！趙強是你弟弟，我總不能看着他沒有前途吧？為了趙強就可以毀掉瘋子嗎？趙雅哭着質問。這時候岳母從廚房跑了出來：怎麼了？怎麼都在吵？我把事情簡單說了一遍，岳母聽後也傻眼了：建國，你怎麼能做這種事？我這不是還沒成功嗎？岳父還在狡辯，而且我真的打算還錢的。沒成功？我冷笑道：建國叔，你知道嗎？光是這個貸款申請記錄就已經影響了我的徵信，而且你讓我簽署的那些擔保合同，萬一你出了事，我一樣要承擔責任。聽到這話，岳父徹底沒有了底氣。趙雅擦着眼淚看着我：瘋子，現在怎麼辦？我深吸一口氣：很簡單，要麼你爸主動去銀行和警察局自首，承認一切都是他的欺詐行為；要麼我就報警，讓法律來處理這件事。自首？岳父臉色煞白：瘋子，這樣的話我就完了，我會坐牢的。那你想過我會完嗎？我冷冷地看着他：如果這200萬貸款下來了，我這輩子就毀了。岳母在一旁哭着勸：建國，你就聽瘋子的話吧，主動承認錯誤，也許還能從輕處理。從輕處理？岳父苦笑：劉梅，你知道貸款詐騙是什麼概念嗎？我這個年紀進去，這輩子就完了。那你當初為什麼要這樣做？趙雅憤怒地質問父親。岳父沉默了很久，才長嘆一口氣：還不是為了面子，為了讓趙強有個好前途。我這些年生意越做越差，眼看着同齡人都發了財，就我還在原地踏步。趙強大學畢業了，我總不能讓他也像我一樣一事無成吧？所以你就要毀掉瘋子？趙雅哭着說：爸，瘋子對咱家多好，你不知道嗎？每次回家都帶禮物，從來沒有抱怨過什麼，你卻要這樣害他。我看着這一家人，心情複雜得很。3年來，雖然岳父一開始看不起我，但後來關係還算和諧。我真的沒想到他會做出這種事。這時候，小舅子趙強下班回來了，一進門就感受到了家裡的沉重氣氛。怎麼了？大家都這麼嚴肅？趙強疑惑地問。趙雅把事情告訴了弟弟，趙強聽後也震驚了：爸，你真的這樣做了？強子，岳父想要解釋。爸，趙強打斷了他：你知道嗎？我寧願不要那個商鋪，也不想看到你做這種事。姐夫對我們家多好，你心裡沒數嗎？聽到小舅子的話，我心裡稍微好受了一些，至少這個家裡還有人明是非。趙強走到我面前，
深深地鞠了一躬：“姐夫，對不起，都是因為我，才讓你遭受這些。強子，這不怪你。”我扶起他：“你不知情。可是商鋪是為我買的，我有責任。”趙強轉身看着父親：“爸，你必須去自首，把商鋪賣掉，該賠償姐夫多少就賠償多少。”強子，你知道爸自首意味着什麼嗎？岳父苦澀地說：“我知道。”趙強眼中含着淚：“可是你知道姐夫如果背上這200萬債務意味着什麼嗎？”爸，你不能這麼自私。看到兒子這樣說自己，岳父徹底崩潰了，抱頭痛哭。我也不想這樣啊，可是我真的沒辦法了。生意失敗，欠了一屁股債，我想給兒子一個好前途，想讓這個家過得好一點。我有什麼錯？你沒有錯的地方在於想讓家人過得好。我冷靜地說，但你錯在不應該用這種方式，更不應該瞞着我，讓我承擔這麼大的風險。岳父抬起頭看着我：“瘋子，那你說怎麼辦？”我沉思了一會兒：“建國叔，現在有2個選擇。第一，你主動去銀行和警察局說明情況，承擔所有法律後果。我會在量刑時為你求情，畢竟咱們是一家人。第二呢？”岳父問。“第二，我直接報警，讓警察來處理。到時候性質就完全不一樣了，是我報案舉報，而不是你主動自首。”岳父陷入了艱難的抉擇中。經過一夜的煎熬，第2天早上，岳父做出了決定：“瘋子，我去自首。”他的聲音沙啞而疲憊：“你說的對，我不能讓你為我的錯誤買單。”我點點頭：“這是最好的選擇。但是我有個請求。”岳父看着我：“能不能讓我先把手頭的事情處理一下？我還有幾筆生意款沒收回來，如果能收回來，至少能減少一些損失。”我搖搖頭：“建國叔，現在不是考慮損失的時候，而是要考慮如何減輕罪責。你拖得越久，性質越嚴重。”趙雅也勸父親：“爸，瘋子說得對，你現在最重要的是去自首，其他的事情以後再說。”當天上午，我陪着岳父去了銀行和派出所。在銀行，岳父詳細說明了整個貸款申請的虛假過程，銀行工作人員做了詳細記錄。“趙先生，您的行為已經涉嫌貸款詐騙，我們會配合警方的調查。”銀行經理嚴肅地說。在派出所，岳父主動交代了所有的犯罪事實。警察聽取了我的證言，也看了我收集的證據。“林先生，您作為受害人，有什麼要求嗎？”辦案警察問我。“我希望能夠从輕處理，畢竟他是我岳父，而且是主動自首的。”我如實說道。辦案警察點點頭：“我們會根據具體情況依法處理。”1周後，岳父被正式逮捕。這件事在我們的圈子裡傳開了，很多人都覺得不可思議。有人說我太狠心，不應該讓岳父坐牢；也有人說我做得對，不能縱容這種欺詐行為。趙雅為此承受了很大壓力，她既心疼父親，又理解我的做法。“瘋子，你恨我爸嗎？”有一天，他哭着問我。“我不恨他，但我也不能原諒他。”我如實回答：“雅子，這不是錢的問題，而是信任的問題。他利用了我對他的信任，差點毀掉我的一生。”趙雅點點頭：“我理解你，如果我是你，可能也會這樣做。”3個月後，法院開庭審理了這個案子。由於岳父主動自首，認罪態度良好，而且我在法庭上為他求情，最終他被判處3年有期徒刑，緩刑5年。這意味着他不用坐牢，但要接受5年的法律監管。判決下來後，岳父哭着對我說：“瘋子，謝謝你，如果不是你在法庭上為我求情，我肯定要坐牢。建國叔，
我希望這件事能讓你真正明白什麼是對的，什麼是錯的。我平靜地說。岳父重重地點頭。我明白了，我以後再也不會做這種事了。為了賠償我的損失，岳父把那個商鋪賣掉了。雖然價格比買入時低了一些，但還是拿到了180萬。除了還給我因為徵信受損造成的經濟損失，剩下的錢岳父用來還清了之前的債務。趙強也重新找了工作，不再指望父親給他買商鋪。姐夫，我會靠自己的努力賺錢買商鋪。他認真地對我說。半年後，我辭掉了李老板公司的工作，重新回到外賣行業。雖然收入不高，但我覺得踏實。趙雅也找了一份工作，我們開始為自己的小家庭努力奮鬥。有人問我後悔嗎？後悔舉報了岳父。我想了想，回答說：我不後悔。一個人可以窮，可以沒有本事，但不能沒有底線。如果連最基本的誠信都沒有了，那還算什麼人？現在，每當我騎着電動車穿梭在城市的大街小巷時，我都會想起這件事。它讓我明白了一個道理：做人最重要的不是你有多少錢，有多大的本事，而是你有沒有一顆誠實的心。岳父為了面子，為了讓兒子過上好日子，選擇了欺騙和犯罪。但他沒有想到，真正的好日子不是靠欺騙得來的，而是要靠誠實勞動和正當手段獲得的。我依然是一個送外賣的，但我問心無愧。感謝大家的觀看。本期故事精彩嗎？歡迎大家在下方評論區吐槽。如果你喜歡這類故事，記得點擊訂閱微光夜讀，並分享給更多的人，這會對我幫助很大。再次感謝大家的觀看。